湖南浏阳烟花厂爆炸，已致26死。爆炸现场居然还有2个高危黑火药库。5月4日下午约16时40分许，浏阳市一处烟花生产企业突发爆燃事故，引发社会高度关注。事发地点为浏阳市华盛烟花制造燃放有限公司的作业车间。根据目前通报，事故已造成26人不幸遇难，另有61人不同程度受伤，伤亡数字触目惊心，也让当地民众倍感震动。一位受访者张翔化名向媒体透露，他的岳母正是在该企业工作的员工之一。事发后，他第一时间从外地赶回老家，等待进一步消息。张翔表示，目前相关部门人员已在家中陪同安抚，但家属仍未掌握亲人的具体情况，只能等官方的搜救和确认结果。这种不确定性让家属承受着极大的心理压力。从地理位置来看，该企业与居民区之间存在一定距离。张翔介绍，他家距离工厂大约2-3公里，但爆炸发生时，冲击波仍然波及周边区域，家中窗户玻璃被震裂甚至破碎，可见当时爆炸强度之大，远超一般想象。事故发生后，当地应急管理部门迅速介入处置。浏阳市应急管理局工作人员向媒体说明，现场明火已在当晚被全部扑灭，相关应急预案同步启动，来自省市层面的专业救援力量已抵达现场，展开后续搜救、风险排查与调度工作，力求尽快控制局势并查明原因。在医疗救治方面，伤员被紧急送往多家医院接受治疗，主要包括浏阳市人民医院与浏阳市中医医院的骨科及急诊科室。一位知情人士透露，随着时间推移，急诊接收的新增伤者已逐渐减少，而伤情较重的患者则被转送至长沙市内更高等级医疗机构进行进一步救治。据官方媒体报道，事故发生后，湖南省迅速启动应急响应机制，形成省市县3级联动体系，成立现场指挥机构统一调度，共调派多支专业救援队伍，人员规模接近500人，对现场展开全面搜救与安全处置。同时，医疗系统也同步调集优质资源，对伤员实施分级救治。值得注意的是，事故企业内部仍存在较高风险因素。据相关信息显示，厂区内设有2处黑火药储存设施，这类物质具有较强爆炸性，一旦受到影响，可能引发连锁反应。因此，现场采取了严格的分区管理措施，以事故点为中心，划定约1公里范围的核心作业区，以及约3公里的外围管控区域。上述范围内的居民已被组织撤离，仅允许专业人员进入开展工作，以最大限度降低次生风险。浏阳市委宣传部相关负责人表示，目前救援仍在持续推进中，伤员已得到及时救治，后续信息将通过官方渠道对外发布，确保公众获取权威消息。从行业角度来看，该企业成立时间可追溯至2000年，员工规模在几十人至100人之间，属于当地中等体量的生产单位。一些业内人士指出，该厂在浏阳花炮产业中并不算大型企业，整体规模处于中游水平。此外，当前时间段也并非传统意义上的生产旺季，不过若涉及出口订单，企业全年仍可能保持较高生产频率。事实上，烟花爆竹制造业一直是浏阳的重要支柱产业之一。作为全国知名的花炮生产基地，当地聚集了数百家相关企业，产业链条完整，从业人员规模庞大。近年来，该产业年产值持续增长，对地方经济贡献显著，同时也带动了大量就业机会。然而，伴随产业规模扩张，安全生产问题始终是监管重点。回顾历史，类似事故并非首次发生。早在2019年，当地曾发生一起因违规操作引发的爆炸事件，造成严重人员伤亡。此后，政府部门加大整治力度，对不符合标准的小型企业实施退出机制，并推动行业整体升级。通过资金支持与政策引导，数百家不达标企业被淘汰或转型，行业安全水平得到一定提升。尽管如此，本次事故再次敲响警钟。对于高风险行业而言，任何环节的疏忽都可能带来严重后果。无论是原材料储存、生产流程控制，还是人员培训与设备维护，都需要严格执行规范标准，不能存在侥幸心理。此外，从时间节点来看，事故发生当日，当地刚刚举行大型烟花表演活动，吸引了众多游客参与。节庆氛围与突发事故形成鲜明对比，也让公众对安全问题更加敏感。目前，事故原因仍在调查之中，相关部门已介入取证，将对生产流程、管理制度及现场操作情况进行全面核查，以还原事件经过并追究责任。与此同时，善后工作也在同步展开，包括对遇难者家属的安抚、伤员的持续治疗以及社会秩序的恢复。从更广泛的角度来看，这起事件不仅是一次突发事故，也反映出传统制造业在安全管理方面面临的持续挑战。如何在保障经济发展的同时，进一步强化风险防控体系，是摆在监管机构与企业面前的重要课题。对于当地居民而言，这场突如其来的爆炸带来的不仅是物理损失，更有心理层面的冲击。震碎的玻璃可以更换，但事故留下的阴影需要更长时间去消化与修复。总体来看，此次事件再次提醒人们，在高危行业中，安全始终应置于首位。只有通过持续监管、技术升级以及责任落实，才能尽可能避免类似悲剧重演，为社会提供更加稳定与可持续的发展环境。